国的一个大型黑坑，我带你们领略一下海外黑坑老板的套路。Let's go！ 萨瓦迪卡。我飞行，对 ，yes， 这个多少钱？5，好便宜。哦 ，no， 不是50，哦，500泰铢。我现在可以去 Q 了。Yes， 谢谢，拜拜。500泰铢这么便宜，才100多。这不管了，走，先去甩2杆试试，先过个瘾。我说伙计，咱不行的话，想别的办法吧。我估计手机都要晒化了。2个小时钓上来的，除了海草、树枝，就是贝壳、嘎啦皮。Hello， 我可以用这个钓吗 ？Money， 这个可以。 No， 谢谢。Big，啊，不行，这个太多了。Big， 可以钓到很大的，一定能钓到。那 OK。啊，好多！原来用活鱼才能钓到这里面的大个头子，怪不得我拿个假饵录4个小时没录着，看他们怎么弄的。用4条鱼骗它，你。哦，我现在可以钓是吧 ？OK， 我试试啊。我觉得最简单粗暴的方法就是我从这个桶里边捞一条鱼挂到我的钩子上，更吸引鱼。OK， 不能了，这么快结束了，就把我自己一个人骗了呗，就合计着鱼都没骗到。走，我们换个地方试试。来了，我也又冲了！哎呀，别冲了！你面对我一个老来得子的老妇女，你放过我吧！你真的是，不是我摇不动，它都没有摆头的那种感觉，就是特别蹲的那种感觉。啊，是只猫，是个猫！哇，上来吧你，给你把头摆回来，来吧，小黄黄，嘿，翻个跟头吧你。但不错，个体很可以，大个体很哇塞，就是不是我的目标鱼，我有点想钓那个大个体的，长的1.8米的，这个充其量1.3米吧，抄它。它的名字叫招财猫，像大型黄辣丁一样，这个还不错啊，皮肤红红的，滑滑的。嘿，兄弟，老板，他，我要OK， 继续，你继续。来了，完了，猫，是个猫。哇，起来吧，不想跟你周旋，压根儿也没看上你，就生气了，说了2句还不乐意了。我把它放回去啊！你别再来了，你让大个子的猫也别来了，我想要一个那个会跳起来洗腮的那个巨骨蛇。来了，打断了，补2下，看看是什么。这个暂时还不往外冲，感觉应该不是个猫了。但是这个如果它不是顺着我回来的话，就是它的力气不够大。猫，这个猫，看看啊，马上就有结果了。招财猫我吃饱了。啊？我吃2坨。应该不是吧？它都没冲过。哎，是什么？哇！啊，好小！哇！妈呀！但是这个不大，不是很大。老板自己都讲了 ，small。No！ 啊，我的大的呢？小 baby。small。尾巴长得还挺好看的。我们上一次钓过的巨骨蛇尾巴是那种红色的，它的尾巴是玫红色，而且感觉有点发光，哎，好像有荧光粉的感觉。这是一个小宝宝，我们不知道老板还能不能让我们钓了，我们再试试啊。来，我有一句话要跟你们讲，这要不是招财猫，我都吃粑粑，它倒立吃2坨，对吧？那你
虽然小点，但我们怎么着，我们也是个巨骨蛇呀，对不对？我说我吃一对，我给别吵别吵。我说我吃一坨，别吵。我吃2坨，你又抓。我说加等一下，等一下，你说你吃2坨，然后你说我加1坨，那你就是4坨。今天下午我在那边钓了好多鱼，但是基本上都这么大，没有老板说的这么大的。老板不服，你知道吗？他说你给我回到这个地方，我继续给你泼水。然后我们又来了，再试试看啊！来了！哇，这是我们最后的机会了！啊！我快！他跑太快了！谢丽，我忘了，我以为是手竿。帮帮他，别出借力了，行吧？哇，你看我的腿摔的。Hello。哦，到点了是吧？我知道，刚好我们这条鱼跑了嘛，我不钓了，线也断了，老板。那我们现在就撤。这个是什么？没有钓到这么大的鱼，没有关系，你要把这个钱给我是吗？我不要，老板，真的，今天下午虽然说没有钓到这么大的鱼，有点遗憾，但是你的这些鱼力气很大，我都一下子就被它拉倒了。然后下次有机会我们还来交个朋友，拜拜，玩得很开心，老板，拜拜。Hello， 阿咪，大娘，我想知道我的名字。你说的就是 Q 的那个鱼是在这个池塘里吗1,000 บาท 我没问你多少钱，不认เพื่อ 呢 น。กันนะแต่ขอ 1,000 บาท 1,000 บาท โอเค 明白。 1,000 好，是你先不讲朋友情谊，1000 OK， โอเค 我钓上来的 fish อ่า give me， give you โอเคคุณก็เอาปลา 我把鱼带走。 หมดอ่ะ OK， 你别后悔 โอเค 啊，你不要后悔，我就在这钓。据说这个鱼会飞，潜龙一根儿。哎呀，有点近。来了！哇塞，有劲儿！哇塞，它跳起来了！哇，过瘾！你看，哇塞，好大呀！我第一次用路亚钓到鱼，好过瘾啊！那个冲劲儿，哇，牛逼吧！ นี่ตัวเล็กมากเลย small 哎呦，small！你摘下来，帮我摘下来。哇，这可是我钓到的第一条金目鲈，眼睛是金色的，它就啪跳起来洗鳃。我跟你讲，这个鱼在我们那儿一条就得卖到1000潘。中啦！哇塞，刺激不？哇，又来了！妈呀！哎呀，天哪！你想不到吧，蜜？我用这个路亚也很厉害的。我这段掐了啊！我跟你讲，我老厉害了，我根本不可能跑鱼。哇！哇！刺激！哇！过瘾！哇塞！刺激不？你说你小的吧，就是年轻活力壮，有劲儿，你看见没有？你看看，是不是有劲儿？哇！它刚刚咬了我一口，下货。来了！哇！过瘾不过瘾？好爽啊！哇塞！
อากาศมันร้อนกินติมดีกว่า No แล้วพอแล้วบอกพอแล้วมาติม You and me, no friend. 哼。 อันนี้ติมโอเค 那我继续钓，你收我500泰铢，500泰铢。OK, thank you. โอเค 哇，漂亮！呼 ，Nice to meet you. 哇，厉害厉害厉害！ เดี๋ยวพอแล้วพอโอ้พอแล้ว 不让我钓了。啊！ พอแล้วเราหมายเป็นเพื่อนกัน 哦 ，no friend, no friend. 心痛了。โอ้โห 那我当时说500 ขอ 铢。 โทษเราไม่เป็น OK，โอ้ 吓死了！ ไม่เป็น 我已经手下留情了。พอแล้ว